竟然一把刘华强的愚人金啊，杂技、古董勘探佣兵，哎，这阵容蛮强的哎。这个阵容愚人金就古董勘探都可以在你脸上面正面给你打。这把有一说一，我不太看好这个愚人金啊，我觉得有点难打。但这波反绕，哎。绕是绕到了，但是抽一刀就香了，抽一刀就香了。嗯，这边看一下，一镐子伤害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的话，这边强翻，因为他不翻的话要吃实体刀，所以这边还是选择吃这一个崩塌伤害，没关系，对吧？你崩塌伤害崩到什么时候去才能把我崩倒？丢块磁铁，然后这边一个收磁铁，吸了一手。那这波吸的话，晕眩时间不够。一刀过板刀没打中，差了一点点，再追镐子伤害没中，这镐子伤害追中以后交个闪现带走，其实整个击倒还是蛮香的。再补镐子伤害没有，磁铁怎么说，磁铁磁铁磁铁，蓄力刀被打中拉开，那要躲镐子伤害了。这边的话看丢磁铁走直线吧，这就不进了吧，这个里面进了也没有交互点，往前走往前走，尽可能的去拖啊，尽可能去拖，然后逼出闪现就可以。哎呦，这边还有一个铁器的电击加速过来，又拉一波身位，再加上有磁铁，他吸你一手，好。这边要躲这个镐子伤害，哎，直接交闪现了也行吧，可以了。这个勘探员的牵制够位了。这个勘探员的牵制已经是一个四轮开门站的牵制了，因为这个勘探员座椅上面可以续磁铁，他还可以续飞轮。就第二波救人的时候，他第一波救人佣兵救的时候呢，其实不需要做什么太多的努力啊，拉到一个不干扰密码机的点就可以。第二波这勘探员有飞轮两块磁铁，再加上可能古董上来救，可以配合一起打架的，足够了。我觉得强哥没有什么太多机会了啊，没有什么太多机会了，就除非勘探员倒遗产，交磁铁想溜起来嘛，我觉得等下一波好了呀，这波就想溜，也行吧，试一试，对不对？古董商这一波就想打，也行，反正外面两个人，打一轮，不吃伤害就行啊，不吃伤害就行。刚想说就怕古董商吃伤害，古董商吃完伤害呢，那可能要杂技来救了。这里摸头，这里是通过了远程的一个共振伤害，把这边的杂技给打了。勘探员这边要交自己了，那还行，勘探员这波自己的话就还行啊，杂技这边再吃一波共振伤害。哇，这波饮食吃的伤害有点多，而且这里勘探员飞轮交掉再补刀。那现在有个问题，就是求生者这边救人可能得佣兵来了啊，可能得佣兵来了，杂技的机子能不能修开，关键是这个问题，这个杂技有点危险呢，吃的伤害有点多了。再补一波饮食，补到哪里，似乎是补这边，佣兵跳护臂，杂技机子能压好，古董商这边机子一刀，哎，密码机亮，还是能救下来。再追这刀不够，那反手这边管佣兵有底牌，强哥抓到了一些机会，但是目前还不太确定。外面的话，杂技在点门，点的有点慢，这边切传送。传送回头，主要这个勘探员应该是不会暴露位置的。砸击一颗球，板子下掉，多跑了，还是多跑了。主要还是在前期被溜了三台机，所以说穷者还是会比较好打。尽管在过程当中，古董商这边是吃了亏的。他如果说中间那一波没有那一轮，就是勘探员交自己的话呢，可能。时间上面来讲，对于强哥有更充分的，哎，这不会待会儿跳地窖吧？这有地窖啊！杂技这边破板子，
咱在等球的 CD。捏球了，捏球了，捏球了。这个时候球者占有绝对的主动权，因为在心理层面上面来讲，球者这边已经稳赢了，所以说一般来说这个时候都会能四跑。